请预备心灵，敬听神的话语。马可福音九章三十八至五十节，约翰对耶稣说：夫子，我们看见一个人奉你的名赶鬼，我们就禁止他，因为他不要跟从我们。耶稣说：不要禁止他，因为没有人奉我名行异能，反倒轻易毁谤我。不敌挡我们的，就是帮助我们的。凡因你们是属基督，给你们一杯水喝的，我实在告诉你们，他不能不得赏赐。凡使这信我的一个小子跌倒的，倒不如把大磨石拴在这人颈项上，扔在海里。常若你一只手叫你跌倒，就把它砍下来。你缺了肢体进入永生，强如有两只手跌到地狱，入那不灭的火里去。常若你一只脚叫你跌倒，就把它砍下来。你瘸腿进入永生，强如有两只脚被丢在地狱里。常若你有一只眼叫你跌倒，就去掉它。你只有一只眼进入神的国，强如有两只眼被丢在地狱里。在那里虫是不死的，火是不灭的，因为必用火当盐腌各人。盐本是好的，若失了味，可用什么叫它再咸呢？你们里头应当有盐，彼此和睦。今日有李建国牧师讲到，应当有盐，彼此和睦。各位早晨，好感谢神啊！我有能够可以同大家可以一齐嚟去分享神嘅说话，实在我都冇谂到能够我把口可以同大家去分享神嘅说话嘅。实在需医生话要三个月时间，我先至能够可以嗰个下巴呢度可以喐得啊！但系咧，我都系中意讲嘢嘅人，你话叫我唔讲嘢唔得嘅。咁但係咧，好感謝神啊，俾我能夠有呢一個嘅健康，能夠可以咧去承擔上帝俾我嘅使命，就係要將神嘅話同大家分享。嗱，今日咧，我同大家講呢個題目叫應當有鹽，彼此和睦啊，就係頭先我哋睇嗰段嘅經文啊。嗱，咁我睇呢段經，我哋講呢段經文之前咧，我首先問大家，你有冇錢啊？嚇？乜十個問十個都話冇錢嘅，點解我要咁問呢？因為咧，我曾經有一個朋友咧就話：，叫我出去食飯啊！咁呢個朋友咧係喺銀行大公司裏面做嘢嘅，咁誒優薪厚職啊，又高位嚇，咁啊出嚟食嘢，咁啊梗哇諗住有人請我食嘢，梗係出到去有咁大食咁大噶啦，係咪啊？跟住咧。吃到最尾的時候，邊個埋單呢？我埋單喎、哦。跟住我話：你冇錢啊？你做咩叫冇錢？你叫人出嚟食飯，我邊個話俾你聽我有錢啊？哇！你又做咁高職位，高薪厚職係嘛？啊，又有大屋，你冇錢，咁你叫我出嚟食飯，覺得點啊？覺得好似我被騙咁啊！嗱，今日咧，我講呢個題目其實都有好有緣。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係好有錢、好富有嘅。呢個富有係乜嘢咧？上帝俾咗好多嘅富有嘅嗰種嘅福氣我哋。呢種嘅福氣咧，我哋成日都使到佢覺得係貧窮。嗱，馬可福音呢邊咧講下啦，啊，呢個就大家嘅金句啊，啊！鹽本是好的，若失了味，可用什麼叫它再鹹呢？你們裡頭應當有鹽，彼此和睦。咁頭先我哋睇呢一段嘅經文咧，我哋大家睇到啦。呢一段嘅經文裏邊咧，頭先我哋一路睇嘅時候咧，係講到個背景。背景咧就係主耶穌嘅門徒約翰咧走嚟同主耶穌報告喎、啊打小報告，夫子，我哋睇到一個人奉你嘅名趕鬼，我哋禁止佢，因為佢唔係同我哋一齊嘅。啊，咁耶穌就話啦：不要禁止他，因為沒有人奉我嘅名
行義能反倒輕易毀謗我。不敵擋我們的，就是幫助我們的。凡因你們是屬耶穌基督，給你們一杯涼、一杯水喝，我實在告訴你們，不能不得賞賜。嗱，個背景咧，其實講到約翰嚟打小報告，點解要看呢一個門徒會嚟同主耶穌打小報告咧？顯出乜嘢啊？顯出佢好獨特，有呢種嘅呢一種嘅情況，要報告，好似俾報告俾個上司聽啊！我係要特別向你報告，咁我嘅地位比其他嘅門徒都唔同，係嘛？我特別嘅私人之下，我係同你有一種好密切嘅關係，所以我要將呢件事報告俾你聽。點解會咁樣嘅？不過其實喺教會裏邊好多時候都會有呢啲嘢噶啦，打小報告嚇。嗱，唔好講話教會啦，有時你翻到屋企，你隔離嗰個有冇同你打小報告啊？琴日老爺啊打啊穿櫃桶底啊，攞咗我哋啲家用去買馬錶啊，唔係買馬錶，呢度唔興馬錶啊，買咗佢中意食嗰啲嘢啊咁啊，有好多時候係嘛？點解會咁嘅？每一個人咧，原來呢個世界咧好中意。有一種都有好多人咧，好中意有一種特別嘅關係，好想尋求一種特別嘅關係。而呢一種嘅特別嘅關係咧，係愛嚟做咩啊？係製造咗個機會，將你變成咩啊？好獨特嘅，話俾人聽，我係好特別嘅存在感嘅。呢種嘅存在感，俾你有一種優越性，俾你有一種好獨特嘅嗰種嘅能力嚟。用你的個人 的那種經歷或者行動，令到對方能夠去什麼願意聽你講說話。我們看這段剛才那段的經文之前呢，其實是講緊一個的背景的。原來在第九章的時候，在馬可福音第九章講主耶穌講到他將來要將很快就要要犧牲啦嚇，要喺上十字架嘅道路上邊嚇。咁咧，甚至咧就帶啲門徒，幾三個門徒去邊啊？去到登山變像啊！咁咧更加咧喺當中有講到，喺當中啲嗰幾個門嗰啲嘅門徒聽到主耶穌將來咧要承受一個永恆嘅一個榮耀嘅天國嘅時候咧，佢哋諗起啊，咁我嘅身份係乜咧？我嘅崗位係乜咧？咁於是啲門徒咧就喺度爭論咧。邊一個係邊一個做邊個位置？邊一個係優先？邊個係可以坐高位？邊個可以坐主耶穌嗰個隔離嘅左右啊？咁彼此相爭嘅時候咧，其實係內裏邊大家都有啲唔，大家都唔服大家噶啦。所以大家咧就要點啊？大家就要做出啲嘢嚟顯露出我係幾咁重要啊！咁但係咧。當他們看到、啊、有人奉主耶穌的名來去趕鬼的時候，他們覺得他們不是屬於我們的人，他們立刻去禁止，然後立刻將這件事告訴主耶穌，哇，我多麼厲害，我主耶穌說、啊、我多麼為你來去保護你的名、啊、保護你的名，你的名呢來去、啊、不好意思、啊、我的口呢這裡傷了四塊鐵片、啊啊、所以呢 我說話有點像潮州口音、啊、不好意思、啊啊、即係唔係潮州人唔好聽，潮州人幾好聽嘅其實。不過我有少少歪咗，就變咗潮州人啊。咁啊，所以咧，咁啊，所以佢想好希望能夠咧製造嗰種嘅情況咧，讓主耶穌覺得特別嘅看重，好似約翰啊，約看重佢咁嘅樣啊。但係咧，主耶穌卻點啊？好反轉嘅，將嗰種嘅情況咧嚟去話俾佢聽，唔係敵擋我哋嘅。就是我們什麼？就是與我們為好的人、啊、這裡我們剛才看到了、啊、主耶穌怎樣回應，但在當中我們看到那群的門徒有什麼心態呢？很多時候我們更加看到，其實這一群的門徒的心態是代表著什麼？很多時候我們弟兄姊妹之間，我們都有存在這種的心態、啊、每一個人很多時候回到教會的時候，
希望自己咩啊？希望自己能够咧，能够出人头地喎、哦、啊！有好多人喺教会里边咧，觉得啊，神俾我好多嘅恩典，更加好俾我有好多嘅恩赐，我应该要作带领啊！但系当佢作带领嘅时候，佢嘅心态开始慢慢改变。呢种嘅变海改变系乜嘢咧？呢种嘅改变就系我是否我系咪唯我独尊咧？有冇咁嘅心态啊？有啲时候我听到弟兄姊妹一齐合作，一齐去做侍奉嘅时候，开会讲到某某个人，哎呀呢个人唔得嘅，呢个人唔得嘅，呢个人我一早睇死佢噶啦，话俾你听佢啲性格啊，佢啲恩赐啊，佢系唔做得嘅，啊以后都唔好叫佢入嚟啊。有冇听到呢种说话啊？点解会咁嘅？啊呢堆呢啲人。佢咧由頭到尾都唔羣我哋嘅，我哋咧呢一班人咧，我哋認識咁多年啦，我哋一齊去合作最好噶啦，做咩要拉埋佢入嚟喎？嚇、啊，佢有佢嘅，我有我哋嘅，做咩要拉埋我哋入嚟？好多時候咧，我哋感覺到我哋好似好獨特嘅身份，好獨特嗰種嘅專才，或者我哋呢班人全部一齊嘅，都係彼此配搭獨特嘅恩賜啊！所以就因为这样的心态，很多时候变成弟兄姊妹之间有很多的嫌隙，弟兄姊妹之间呢彼此有很多呢 分派系、啊、我记得呢我以前做儿童事工的时候，有一天有个小朋友来到、啊、新朋友来到，有一个大一点的小朋友、啊、比较耐一点在这里，跟着拉开他，咁我刚刚在门口就听到他讲嘢，你小心啊！頭先嗰個係李牧師Pastor Lee 啊，啊入到嚟啊，個個要聽佢話噶。啊，我哋呢啲啊要幾年之後咧，先至可以，先至同佢熟咋。啊，你嗰啲有排啦咁嘅樣。哇！我聽到之後，我都愕咗然，乜小朋友開始已經識得分派分黨啦，已經啊！哇！我仲爭啲以為佢喺度收保護費添啊！但係好肯定一樣嘢，原來呢度好多時候人性就係咁噶啦。人好多人咧係好想自己能夠好突出。當佢咧喺做某一樣嘢嘅時候，當然佢好想佢能夠有個帶領嘅工作啊，出人頭地呢個係無可厚非嘅。但係喺教會係咪可以咁樣樣咧？当约翰他要表达他那种独特之处的时候，同耶稣讲这个说话的时候，很相信一样东西，他很想藉着这件事来告诉主耶稣，我多么为你，我怎样能够维护你那种的利益或者尊严。有人呢乱地奉你的名来去赶鬼，但他们不是我们当中的人、哦、是想想我立刻就禁止他了，因为他不是我们当中的人。但主耶稣看的不是这样想法，主耶稣看到的约翰看到的心态不应该是这样，不应该是这样，应该是怎样呢、啊、应该是怎样的呢、啊、因为当一个人如果他开始有这种心态的时候，他已經失去了什麼呢？失去了一個信徒應該有的榜樣、啊、主耶穌給教導他們的是要用什麼？有一種包容性、啊、所以呢，不敵擋我們的就是幫助我們的。主耶穌 給一句的說話，就是告訴他們，神的角度，神的心意，就是要容納每一個願意來去聽從的人。既然他們奉主耶穌基督的名，為什麼會有人奉主耶穌基督的名去趕鬼的呢？其實第九章之前有講過的，有很多的門徒呢曾經有人帶著個被鬼附 的年輕人過來、啊、當你帶回這個年輕人的時候，那些門徒曾經跟
那個人就跟他說，你的門徒都不行的，趕極都趕不到的。那主耶穌曾經說什麼？唉，這個什麼世代啊，你們的信心在哪裡啊，這樣。那主耶穌呢，是親手，是親自呢，是將那個邪靈趕走的。那所以很多人看到的時候，按著看到那種的過渡，有很多人當然是模仿，但是很肯定一件事，他們對主耶穌基督所做的事是正面的，不是敵擋的。所以其實他們是已經開始慢慢慢慢有一些人看到神蹟大能，看到主耶穌基督的行動，他們明白到他是某一方面可能不認識他，但是對他是一個正面 的評價，正面的那種的接受。雖然他們不是跟從耶穌基督，但是他們是正面的接受。不敵擋我們的，就是幫助我們的。在這裡主耶穌要讓他的門徒明白到三樣東西。第一樣東西，不要存一個狹窄的心思。很多時候我們基督徒為了一些東西，大家相爭相咬。有很多時候在教會裡面，或者在教會和教會之間，大家有些的做法不同，就彼此大家排擠。但是有很多時候呢，我們都覺得我們是什麼？我們才是權威。我們都才覺得是權威。很多時候呢，基督徒一看很多東西，有很多的評價，不對的，不對的。這個呢，我不是說講緊我們對真理那種的確認和那種的持守。但是當我們呢，首先如果我們看每一樣東西只是單單看外表的時候，沒看到為什麼他們會有這樣的理論的，為什麼他們會這樣的做法的，我們要深深的了解到到底的原因是什麼。還有呢，我們不要盡量不要避免與去同面對與人呢去成為一個對立的對面。這裡是三樣東西我們要學習的功課。主耶穌提醒我們，我們作為基督徒的，我們要有一個和平的心。這個和平的心是願意來去能夠去體會到別人為什麼會這樣，為什麼我們要應該要去怎樣去幫他。很簡單一個問題，就是因為這個弟兄他是不是沒有這種恩賜，或者沒有這種東西，我們就將他 ignore 呢？我們就將他推開呢？我們曾經試過聽了很多次的， 在教會的生活裡面，很多時候是因為他沒有這個恩賜，對不起了，我們不可以不接受他，不接受他來幫忙。我們有沒有嘗試過學習來去幫助他，可以讓他都是成為我們的其中一部分呢？來改變一種的心態，雖然他可能沒有這種恩賜，但我們可不可以學習一種的態度，能夠不要說自為我獨尊，反而要用一種愛心來去幫助他，建立他呢？有很多時候呢，我們在教會生活裡面呢，我們都很多時候很喜歡比較。很多時候呢，我不知道有沒有人將張牧師跟我比較。張牧師瘦很多，你牧師肥很多。張牧師說話很懂哄人，你牧師很直。很多時候當一比較的時候，就會產生一種什麼？當一種比較的時候，產生一種我們就成為好像我們呢唯我獨尊的感覺，就是我們可以懂得去批評。弟兄姊妹，小心，當我們有這一種的心態的時候，我們會製造一種什麼呢？很自然我們就製造一種衝突，這一種的衝突就會形成我們會怎樣，將某些人或者某些事就割離了我們那種的我們應該做 的使命。今天我們的教會的主題是什麼？大家讀，大聲讀來聽。領袖訓練。當我們講領袖的時候，在神的家裡面講領袖，我們是不是講到領袖是高高在上的？
點解唔係啊？啊，點解唔係啊？係啦，喺神嘅家裏邊所講嘅領袖其實係仆人啊嚇。所謂仆人嘅意思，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唔係話我係你嘅仆人，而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神嘅仆人。其实我们是没有分彼此的，我们没有分彼此的，我们只有分什么呢？我们的岗位不同，我们的使命不同，我们的恩赐不同，就让我们在不同的岗位上面能够好好的去服侍。所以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平等的，陈牧师也好，张牧师也好，李牧师也好，所有的执事也好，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平等的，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那个上帝从上帝而来的呼召，给我们有不同的岗位。但我们当中的人是不是哎呀，你是执事，你应该做多些，你才做得到？不是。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做得到，而是做得到的就是我们能够一个带一个，我们学习怎么做一个领袖，我们做一个怎么能够好像师傅一样，能够将我们的经验，将我们从神的领袖来去帮助别人，他们都能够好像我们一样，去能够一起去侍奉神，作神的仆人。所以其实是没有分彼此的，更加是没有分到有哪一个大哪一个小，而且还有没有分哪一个有缺陷，哪个没有缺陷。其实我们个个都有不同的恩赐，但你有同时有不同的缺陷，是吗？我们需要的是什么呢？我们需要彼此的扶持，彼此的手托手，一起学习。我老实说一句，有一件事我以前都 很为我独尊的，当我出来侍奉的时候，我觉得神给我很大的恩赐，所以很多时候我都好像约翰一样，将一些人呢，他们呢做嘢嘅心態、做嘢嘅態度、做嘢嘅表現咧，嚟去話俾我哋嘅嗰個嘅長老聽，跟住叫長老咧就點啊？哎呀，小心呢個人啊！啊，小心呢個人做嘢啊！啊，隨時隨地咧啊，即係冇手尾嘅咁樣啊！但係我冇諗過點去幫助呢個人，而讓佢從冇手尾裏邊能夠做到有手尾。而是只是懂得什么批评，只是懂得排挤，只是懂得将它成为我的一个比较。为什么我会有这种心态呢？是因为觉得我要被人认同，我要被人觉得我是优越的。我是忘记了，其实在神的眼中，我们个个都是一样。而在神的眼中，更加要看重一个小子。所以当我慢慢慢慢成长，我体会到一样嘢，其实我都有好多嘅软弱。好感谢神，我睇到有啲嘅长老，以前嗰啲长老，佢唔系睇小我，佢亦唔系排挤我，觉得我做嘢唔得，反而佢嚟帮助我。以前咧，老实讲句啊，我觉得即系佢对我有啲嘅歧见，但系突然之间佢改变。他主动来去帮助我，鼓励我，激励我，更加带我一步一步一步去做。我觉得这一种的感觉完全改变。在我眼中，我现在明白到什么叫做领袖。原来领袖就是愿意来去服侍我，提携我，帮助我的人。今天我们要小心这种的心态。当我们跟弟兄姊妹跟别人去相交的时候，一起去合作的时候，我们有没有觉得我们自己是唯我独尊的呢？只有我一套才是对的呢？但是主耶稣提醒我们，不敌挡我们的就是帮助我们的。当那个人大家都有同一个意象，同一个的方向，同埋大家有好持守那种的 对主耶稣基督的信念的时候，虽然有很多的细微的地方不对，但我们可不可以大家能够去一起去共同一起去来去解决呢？一起来去处理呢？还有用一个用一个客观的思想来去感受
来去明白认识呢？不要存一个狭窄的心思，不要自认自己是权威。只有哪个是权威啊？只有我们的主才是权威。我们都是一起学习，有很多的功课，我们都是彼此来去学习，彼此来去提醒。不要树立敌对的面，一开始就扛起个盖啊！你是哪个的？你是属哪个的？你是跟哪个的？我不是这样啊！千万不要有这种敌对 的种表达。第二呢，当我们在神家里面的时候，我们怎样能够彼此的能够有一种的处理一种的和平呢？彼此能够和睦呢？首先问大家自己，当我做这件事的时候，我有没有使到别人跌倒呢？主耶稣提醒我们，凡因你们属基督的，给你们一杯水的，我实在告诉你们，他不能不得赏赐。但是如果凡使这信爱者的小子跌倒的，倒不如把大磨石存在这人的颈项上。这里一路讲的是跌倒啊，所以有很多时候我们不单止首先问我们自己，到底我们有没有唯我独尊呢？第二个就是，我当我讲这些事的时候，或者我做这件事的时候，有没有使到别人跌倒呢？所谓跌倒的意思是什么？就是让对方失了信任，让对方失了信任。有的时候我们很多时候说一句说话，或者我们做一些的决定，是令到很多人呢是对我们失去了那种的信任。这种的跌倒是叫我们使到对方能够呢是不再认识耶稣基督，或者不再接受耶稣基督的。当我们首先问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们有没有想到我们所说的一切会影响别人呢？当这个影响不单止影响别人的跌倒，更加影响到自己，更加影响到可能因为在这种的没有爱心的说话，或者没有爱心的行为里面呢，使到这个人更加成为一种什么呢？是走入一种罪恶里面。而这种的罪恶使到很多人离开，或者甚至自己都可能因为这种的冲突，这种的没有爱心的行为跌倒，使到自己都落在一个罪恶里面，在罪恶的思想、罪恶的那种的心态里面呢。当这种继续下去的时候，主耶稣说，很多时候你如果是这样的话，你很小心。既然如果是这个影响你的生命，影响你的永恒的生命的，倒不如将这些东西来怎么样，用有几个字，不如若一只脚叫你跌倒，就把它斩下来，你驮它进入永生，强如两只脚被丢在地狱里。倘若一只眼叫你跌倒，就去掉它，它只有一只眼进入神的国，强如两只眼被丢在地狱里。这里是其实讲一个严重性。假如我们跟弟兄姊妹之间有嫌隙，而呢我们走入一个很极端的一种的做法，我呢以前很多时候见过有些弟兄姊妹，大家相交的时候呢，彼此能够彼此一起呢，因为一些的事呢，一些的不同的意见，大家相拗，相拗的时候呢，甚至有些人他们用一种的政治的手段，怎么排挤这些人，赶走这些人离开教会。最后的教会当然受因为这样而受到伤害，弟兄姊妹之间的感情而受到伤害。这种的伤害不单止带来弟兄姊妹之间有嫌隙，更加使到这种的生活，这种的教会里面那种的彼此那种的相交成为一种坏的见证。
叫更多人一睇到嘅時候，一聽到，哎呀，呢個教會裏邊咧，唔知曾經發生過咩事啊，將啲人趕走咁樣。而因為咁嘅樣，而形成到咩咧？好多人因為而跌倒，喺信心上邊再唔去相信，或者去相信佢哋所教導嘅認識耶穌基督係真實。呢一種嘅後果帶嚟係非常之嚴重。而更加咧，主耶穌講到話，在哪裏呢度咧，其實更加講到，如果我哋繼續落去嘅時候，使到有好多人喺呢種嘅生活裏邊，就好似如地獄一樣，彼此用火嚟去攻擊大家。咁所以呢一種嘅關係係非常之帶嚟一種嘅同弟兄姊妹之間嗰種好大嘅痛苦同埋嗰種嘅失落。所以當我們無論做任何事的時候，在神的家裡面的時候，我們要和睦，首先我們要問一下我們自己，到底我們所作的，我們所說的，有沒有去拌倒人呢？有沒有因為這句話而令到自己一樣的好，一樣是被拌倒呢？而引致去犯罪呢？不拌倒人和被拌倒的，我们都要很小心，因为进入神国强如被丢在地狱里。我们犯罪的，其实当如果假如因为这种的关系而制造到一种的犯罪的机会或者犯罪的过程的话，我们要很小心。我们宁愿要放低我们的旗舰，放低我们的东西，为的是什么呢？要保存那种彼此和睦、彼此相爱的心。咁樣，除咗頭先我哋講嗰兩個情況之外，我哋應該以正面，頭先我哋比較係負面啲嘅。但如果正面應該點樣咧？好似主耶穌話：鹽係好嘅，你們裡面應當有鹽。大家覺得主耶穌講嘅鹽係乜嘢啊？鹽係乜嘢啊？鹽就是我们本来里面我们的本性。神当我们脱了我们，当我们认识耶稣基督成为神的儿女的时候，我们神给我们有赐给我们有圣灵，在里面我们是有盐。就是等于刚才我所说的，既然你在某某公司工作，你既然你在里面是一份子，你有这么优身厚职，你应该有钱的，是吧？为什么你这么没钱的？为什么会有没钱的情况呢？为什么会没钱啊？可能你乱洗啦，是吧？或者你亏空啦，你根本洗大了啦。或者有时候你根本你将你所有的是用在你不应该用的上面，是吧？就等于我们今天，我们本来是好的盐。盐是有什么作用啊？其實鹽是帶給我們是有防腐、保存、調味的配搭。如果我們失去了的話，我們就失去了我們應該有的那種的質素。我們每一個信主的人都應該有什麼的質素啊？保羅曾經 提醒提摩太，他說你不要叫人小看你年輕，有冇人記得啊？嗰呢句金句啊，總要在咩啊？言語、行為、愛心、信心、清潔上，都作信徒的榜樣，係嘛？咁其實我哋咧，言語、行為、愛心、信心，我哋都有上帝嗰種嘅特別嘅俾我哋不同之處喎。你發唔發覺到，當一個基督徒行出嚟嘅時候，講嘢、言論、做每一樣嘢，同別人有唔同噶，有冇啊？第一，我哋基督徒唔講大話係嘛？但係點解會講少啲都唔得嘅？第二，基督徒應該係誠信可靠係嘛？點解唔得嘅而家？第三，我哋點解有時候偷偷地做啲犯法嘅嘢？哎呀！
嗱，我俾現金你，唔好計税啦，好嘛？有冇人試過啊？啊？逃税啦，啊？有冇啊？我哋有好多嘅嘢，我哋都顯出唔到我哋基督徒嘅身份。點解啊？因為我哋好似鹽一樣，失去咗味道，失去咗味道。鹽係好嘅，係本來防腐，叫我呢個防腐意思。即是说本来上帝赐给我们有不单止有圣灵在我们当中，更加赐给我们有祂的说话，叫我们不要防止我们去犯罪，不要去犯罪。但是我们却很多时候偏偏去犯罪。为什么会失去味道呢？第一样东西就是因为我们輕看了上帝所給我們這些質素。不要叫人小看你年輕，意思就是說我們輕看了上帝要我們看重這種價值觀。我們要發揮，而不是好的，神給我們這一切好的，叫我們能夠彰顯上帝祂的那種的在我們生命裡面那種的榮耀。但很可惜，我們偏偏的怎樣輕看佢，抌埋一邊。其實咧，鹽有分幾多種啊？嗱，點解主耶穌用鹽嚟比要比喻？因為佢哋一班嘅門徒當中，大部分好多都係咩啊？漁夫啊，係嘛？一個漁夫對鹽有咩認識啊？鹽問我嚟做咩啊？當啲魚打上嚟嘅時候點啊？佢哋嗰時候冇雪櫃嘅，係靠咩啊？靠鹽去保存佢哋嘅鮮味係嘛？啊、所以鹽的質素很重要的。所以一個漁夫來說，鹽有三種 的質素。第一，鹽可不可以一粒計的？一粒鹽就可以有作用的，有沒有？有沒有？我們每一個人都好像一粒鹽一樣，一粒鹽做不做到事？你試試啊，你試啊，煮餸你會不會放只放一粒鹽那麼簡單呢？我太太有試過，我要戒鹽，我說，哎呀，你有沒有落鹽的？我有落鹽的，為什麼不鹹的？哦，我落了一粒嘛，一粒鹽，這都算叫落了鹽，是吧？有沒有效？所以鹽是要什麼？是要眾數的，要一堆的，要一群的。所以鹽的作用是要彼此一起合作的。對於一個漁夫來說，鹽是不可以少少的，是要一大堆的，要將魚放在鹽裡，要下一大堆來去要保存它。第二種的鹽的質素是什麼？不可以溝水的。我為什麼用水這件事呢？如果當鹽溝了水之後，就會變什麼？鹹濕的。你知不知道有些基督徒叫鹹濕基督徒啊？有些人被人這樣說的，因為為什麼？他的鹽分不夠啊，加了水啊。意思就是說我們的生命裡面本來應該是見證上帝，我們見證神的話語，但很可惜是什麼？溝了水啊。很多時候很多人說，喂，你的說話裡面有多少是水分啊？什麼意思啊？啊？是的，有多少成真的。今天呢，在整個世界裡面，很多媒體呢，小心啊，裡面的說話全部都是溝了很多水的，水分的。當我們想起鹹濕這件事，大家都認同啊，鹹濕好不好的？這個弟兄笑得這麼甜，他當然認為鹹濕好的，是吧？當然不好的嘛，我知道了，知道了，明白了，你明白了，鹹濕是不好的。鹹濕不是說不是不正當的，有黃色那些，我說的鹹濕是正當的， 你是一個不合真理的意思，即意思就是說說的一套，做的另外一套。鹽分是最怕就是有水分，今天我們需要的是純正，而這種的純正是你的動機問題。今天約翰走來 跟耶穌說的話，其實他說的是那個的那件事，你猜真的是那件事嗎？其實他後面的動機很想博出位，是吧？
所以有的时候我们要问白明白，到底我们作盐我们的动机是什么。当我讲这句说话的时候，不单止讲有没有是为我独尊，更加有没有讲为有没有去使到人又跌倒。其实你背后这些东西的动机是什么呢？是不是一个咸湿的动机呢？里面有很多水分，是沟了很多你自己想要的东西呢？而第三的盐分是什么呢？就是一个纯正的盐，是一个很确实纯正的盐。这种的盐 是扮演一个很没有杂质的盐，而扮演一个在真真正正在一个 用在正途上面，正途上面的盐。所以呢，其实作为一个渔夫是很明白盐的重要性。盐是好的，但是它有没有可以尽它能够发挥到它的影响力呢？一个盐是应该用在某一些的事情上面，是很适当的。这一种的适当是就是要按着上帝的心意而去做这件事。弟兄姊妹，怎样我们能够有盐呢？怎样在我们的生命里面有盐呢？第一件事，我们要学习一个仆人的心。这个仆人的心就是我们要学习在神的面前谦卑顺服。每一个人看每一样东西都是神，用神的眼光去看，不是我们的眼光去看。当我们看到对方的时候，我们就知道我们应该扮演什么角色。今天每一个人在我们的面前，在我们的周围，其实不是偶然的。其实每一个我们的弟兄姊妹，每一粒盐在我们周围的，都有上帝的心意在里面。我们怎样扮演一个领袖的训练的角色呢？就是我们要扮演一个我们作为盐的时候，我们怎样将他们带到神的面前，我们一起来学习。我们学习怎样谦卑，学习顺服，作一个主仆人的心态。我们要用爱心说诚实话。当我们讲诚实话，诚实即是真理的意思。先讲真理之前，首先要问一样东西，我们有没有爱心呢？大家都知道呢，其实我最近在入了医院，跟大家分享到我在医院里面所经历的异象。当我呢 去到天堂的门口，发觉原来整个天堂原来只有一样东西是传到永恒的。这个传到永恒的是什么呢？原来就是爱，就是基督的爱。大家都知道，当我醒回的时候，即刻就锡到那个护士啊，那只手啊，因为他们抓着我的手嘛，叫醒我嘛，就哇一抓着我的手，又揽又锡咁样锡住嘅手 ，I love you, I love you， 因为我充满着爱啊。原来爱是可以传到永恒的。今日我哋同弟兄姊妹之间，如果假如当中有嫌隙嘅，我话俾你听啊，好好放低佢，因为呢啲嘢唔会喺永恒里边有存在。你在永恒里面能够可以存在的，只有就是同弟兄姊妹之间的彼此相爱的心。我有没有跟大家说啊？当我醒翻再入进入去昏迷的时候，去到一个大的荧光幕面前，每一幅图画就是我同弟兄姊妹相交，同某一啲同我的家人相交，他们那种的爱里面那种的和谐爱心，那种开心的日子，原来一幅一幅的你去纪念着这件事。当陈达坤来到我家的时候，他问了什么没有负面的东西吗？没有嗌杀的东西存留的吗？没有的，在永恒里面没有的。那当既然没有的时候，我们做什么浪费那么多时间去争拗，使到大家面红耳热，甚至破坏了个关系？不如倒不如大家拿着茶杯出来，不是喝酒一起碰一杯，吃喝啖茶，吃个包，一起祈祷，一起彼此的欣赏，产生这种彼此的相交而产生爱情，不是爱情那种爱心，那种表达的时候，传流到永恒不是好吗？是不是？
而且呢个亦系神嘅心意，神就系要我哋去学习呢样嘢。我哋点样有盐呢？首先我哋谦卑我哋自己，放低我哋自己，好似做一个仆人一样。曾经咧，我以前咧好有性格嘅，一啲唔中意嘅人，我就行埋一边，我唔睬佢。但系人越嚟越大个咧，开始慢慢明白乜嘢叫做爱心嘅时候，我越唔中意嘅人，我就越中意同佢一齐，甚至请佢饮茶。当中有冇人我请过去食饭嘅？举手。我越唔中意佢，我就越中意咧同佢嚟去请佢食饭，对佢好，更加欣赏佢。哇！真系改变啊！石坚都变咗黄飞鸿喎、啊，真系喎、啊，真系噶。原来爱系可以克服一切，而且更加成为一个美好嘅见证。嗱，我话俾你听啊，喺我而家最好嘅同工当中啦。嗱，我唔系讲紧阿张牧师啊、陈牧师啊，我哋啲死党嚟噶啦啊。但系咧喺我哋啲同工当中，啲弟兄姊妹当中，以前我系好唔中意，但系今日我好中意，我觉得好好。因為我同佢一齊侍奉嘅時候，發覺原來好襯嘅，好配嘅，大家能夠彼此配搭嘅。我成日都學習感恩，我成日學習點樣嚟去點樣為佢好啊。頭先係好似啊，頭先啊 Rita 姊妹，我帶咗蜂膠俾你嘅，其實我想俾水你咧。佢話唔舒服，我即刻，我覺得好開心嘅，去服侍。原來去虧欠弟兄姊妹，好似～有人問做咩嘢？你咁樣對我？我欠咗你噶。點解你會有種心態嘅？但係當你如果你覺得有種欠咗人嘅心態嘅時候，喺特別愛心嘅欠裏邊嘅時候，其實你係咩啊？享受緊愛嗰種嘅幸福。上帝俾我哋弟兄姊妹就係要學習呢一樣嘢，愛嘅幸福裏邊能夠真係點樣作鹽？呢種嘅鹽係純正嘅。动机吓，系真真正正唔系咸湿嘅盐，亦唔系冷酷嘅盐，系真真正正系扮演一个正确角色嘅盐。弟兄姊妹，我哋今日有冇盐咧？我哋应该有嘅。每一个人经历过上帝嘅恩典、爱嘅恩典，一定有嘅。你尝过主恩嘅滋味嘅人，点会冇啊？但系今日你有冇轻看咧？你有冇抌埋一邊咧？或者你好冷酷嘅，覺得呢個又不配，呢、這個又不配，同你唔夾得嘅咧？今日你好好嘅反思，因為主耶穌曾經講過話咩啊？我哋一齊讀啊嘛！我賜給你們一條新命令，乃是叫你們彼此相愛。我怎樣愛你們，你們也要怎樣相愛。你們若有彼此相愛的心，众人因此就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了。你是不是主的门徒啊？主的门徒有什么特征啊？主的门徒有一个最大的特征就是什么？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神爱世人就是一个字，爱。弟兄姊妹啊，我今天呢从手术室推出来，我第一個要攬嘅就係、是，當然啦，我後尾發現我原來我太太啊，一攬攬住嗰個，因為我實在愛裏邊喺神嘅愛裏邊，原來咁令到我咁有膨脹啊！連個醫生都話啦，你做緊手術嗰陣時候都咁興奮嘅，嚇、啊、帶著笑容笑著咁嚟做手術，我唔知嘅，但係好肯定一樣嘢，上帝愛我。所以我其實我曾經講過的，我不想回來的，但我欠了你們，我欠了你們，在愛裡面欠了你們，真的，因為要彼此相愛。今天我們要好好的對那些凡親認耶穌基督、接受耶穌基督的人，無論他們說他們是基督徒，或者他們暫時不是基督徒就好了，我们要有个正面来去对待他们，以仁爱、诚实、公义来去善待他们。我们小心啊，不要用冷言冷语，我们要用爱心说诚实话，用爱心来去讲一些的说话，或者行动，或者的事情，一些的决定，
不要使到别人跌倒。每一个都是神眼中的小子，看为重要的，包括自己。小心不要在一些说话或者行事为人上面，因为没有爱心而走进去犯罪里面。小心，要除去所有犯罪的跌倒的因素，我们要小心保存我们那种纯正，严的纯正，要好好的，要追求圣洁的生活。我曾经跟很多的弟兄姊妹说，当我信主的时候，有位弟兄用一句说话，圣经的说话，不要效法从前那无味无知的时候，那放纵私欲的样子，那照你们既是圣洁，你们在一切行的事上也要圣洁。就是提醒我呢，要小心。我们呢已经是一个新造的人，我们行每一件事上面，在圣洁上面，都要学习基督耶稣一样，要彰显上帝的荣美。上帝最大的荣美是什么？叫人能够去认识祂的，就是爱。因为神用爱来吸引所有万人归向祂。今天我们里面有没有这份好像盐一样那么纯正的爱来吸引人呢？作见证呢？有没有使到因为有这样东西而成为了调味的作用，使到很多人能够有和平，彼此和睦相处呢？但首先我们有一样东西，我们看每一个人都是不是很可爱，看看隔壁的人， OK？ 大家看看隔壁的人，他有没有刷牙，看看他的样子但看看他很可爱，很可爱。有些人看他傻傻地，但傻得来很可爱。这句说话我老婆和我师母就对我说的，哎呀，老公你傻得很可爱。是啊，真的，有时傻得很可爱，因为神都很爱他嘛。为什么不可爱呢？是吗？去爱他，不喜欢的尝试去爱他，甚至请他喝杯茶，吃个包，好好的来去鼓励他，一定的。每一个人都有他长处的，都有他神给他的好处在里面，优点在里面，鼓励他，带领他，好吗？愿神赐福你们，我们一起祈祷。亲爱的天父，我们很多谢你，多谢你给我们能够在耶稣基督的身上体会到，主啊，你的眼中每一个人都是你所爱的小子。虽然我们有很多的软弱，虽然有很多的真的在人眼中都觉得不值得去可爱，但是神啊，你竟然你看我们何等的重要，因为你爱我们。不是因为我们做得不做得，不是因为我们丑陋或者美丽，不是因为我们拥有什么，而你看到的就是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你的形象样式所做，每一个人都是你亲自冒造出来的生命。神啊，求你把教导我们，教导我们，叫我们看每一个的弟兄姊妹，每一个人的生命都何等的宝贵。教导我们，特别的每一个我们所被你领受的，每一个被你呼召的儿女，都叫我们学习怎样去彼此能够用盐来去相待，叫我们能够彼此和睦，彼此能够可以用你的给我们的爱心、信心、清洁来去对彼此的相待。多谢主，因为你的榜样，因为你的说话，再次提醒我们，叫我们要用爱心，先用爱心，我们大家用神的话来彼此的来去相交，学习建立。因为你给我们的爱，叫我们更加懂得怎么珍惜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叫我们懂得怎么去爱别人、爱自己，更加要以尽心尽性尽意爱你。我们同心合意在你的面前祷告，奉主耶稣名求，阿门。好。